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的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秀，钻石路扎脚吧，我们一步一步走自己的路呀。近二十分钟的40首影视剧 OST 串烧，一个人分饰5角的达拉崩巴，三国语言无缝切换的千千阙歌，被称为天籁之音的周深，在今年小小的火了一把，唱歌好听，采访有梗，多国语言唱美声等等，怎么看都是令人眼前一亮的标签。这个在舞台上面崭露头角的歌手已经出道6年了，像是所有老套故事的开头。2014年，周深21岁出道之后签约公司，明明有实力却鲜少有人知晓。彼时他还在乌克兰学美声男高音，国外求学的经验并不顺利，熬夜翻译课文，每天只睡4个小时。出道以来，公司给他接的商演不断，购物超市的一楼广场，公司年会的昏暗舞台，谁也不知道这样小的舞台上面站着的少年，其实风尘仆仆从哪里赶来，又将赶往何地。没有人知道他是谁，路过了也只是感慨一句，唱得还挺好听的。除了粉丝，没有人知道有一个歌手，他叫做周深。世界本就是如此，黑白纵横，明珠蒙尘，黄土作金。直到2016年的一首《大鱼》出现，世人都被他如泣如诉的歌声所惊艳了。尾声悠扬的吟唱加入到美声唱法，有人说我听到海妖唱歌了。这段吟唱让不少的音乐人看到了周深的光芒，像是初春爬满围墙的蔷薇，还挂着朝露，一眼惊艳就一生心动。此后，周深发布了自己的第一张专辑《深的深》，有了更多的舞台而不是商演，故事从这里开始与人不同了。经历了2年的默默无闻，又经历了大鱼的家喻户晓，周深并没有像少年故事里的主角一样苦尽甘来一炮而红。大张伟曾经在蒙面唱将猜猜猜当中对周深感叹说，周深啊，你怎么还不火呀？但其实物极必反，走得太快也许会把自己摔着。周深一步一步的走，走得很慢也很踏实，就这么走到了2020年，开了演唱会，上了歌手，周深还是没有火，至少没有大火。出道6年，周深真的如一杯温水，不温不火。有趣的是，他的微博评论和拥有10倍粉丝量的其他明星是一样多的，粉丝戏称我们火粉比较多，他的粉丝都是他一首一首的歌唱来的。我不害怕标签，其实我不是一个特别在意标签的人，如果有人因为某一个标签认识周深，那么我会很开心。大鱼的一鸣惊人之后，周深陆陆续续唱了不少国漫相关的歌曲，不说话，来不及勇敢，缘起退，大家戏称他是国漫吉祥物。不可避免的，有人开始审美疲劳，给他贴上了国漫 OST 的标签，他对此却笑得眉眼弯弯。我其实不害怕标签，我觉得每一个标签都是别人认识我的一个途径，所以大家快来贴我吧。末了呢，还加一句说，当然了，坏的标签就不要了。周深在各种场合都被主办方邀请唱大鱼，有声音说他只适合唱国风抒情，转身周深就参加深入人心各种古典的曲目，引吭高歌。周深杀猪音模仿客服，少管我的沙雕热搜频频惹人注目，有人说他不走歌手路线了吗？转眼驻唱的《末日飞船》霸榜第一，被歌迷称是掀飞了头盖骨。周深参加歌手，网上质疑曲风单一，凭什么拿前三？转头达尼亚，包括达拉崩巴2次排名第一，风格迥异，声线多变，甚至多国语言。强大的实力和多元的曲风，像是终于起风的陈酿，醇厚浓郁，飘香万里，再次引发大众视听热潮。大家终于明白周深为什么不害怕标签，因为每一个标签他可以得到，也可以撕下来。但是少年心性，他不去索求什么标签，自然呢也就不会去撕扯什么标签。少年只想好好唱歌，去更多的舞台唱更多的歌，让更多人听到他唱歌。他选择默默赶路，任世人给他贴标签，标签越来越多，周深也就越来越立体。等到最后，哪里还看到什么标签呢？只是一个实力强大的歌手周深罢了。谢谢你们成全我的梦，和何老师主持过歌手，和贾玲演过小品，包出的段子接得了梗，活跃于各大综艺。如今的周深终于拥有了和他实力相匹配的舞台。这位历经千帆的少年曾经对舞台下的粉丝说，谢谢你们成全我的梦，也请你们记得你们的梦也一样的光彩，需要绽放。早年坎坷的人生经历让他备受折磨，身边呢却仍有一群人陪伴左右。未出道前这群人是布丁，出道之后是生米，等到少年走过荆棘花海，终于走进光里，他转身对着粉丝90度鞠躬，久久的热泪盈眶的。
我是卡布，也是周深。卡布乐是周深未出道前的网络名称。他说，我记得布丁，也记得生米，他感恩每一个支持他走到现在的人，是这群可爱的人让少年抹了血泪，朝着自己的梦继续奔跑。所以他希望这群人，自己深深的感谢的粉丝们，也可以到达梦想的彼岸。每个人都曾经是他这样的少年，每一份梦想都值得期待与绽放。连续3年的生日直播，节假日的各种祝福，演唱会结束的注意安全，东西不要掉了，一直坚持微博回复前50等等。一向为娱乐媒体戏称为怼粉属性 MAX 的周深，只有粉丝才知道他骨子里到底有多么的宠粉。在周深 C-929 星球演唱会之上，他都会唱一首《末日飞船》。这首歌的间奏呢，本来就是一段古佛罗伦萨语的念白，大概呢就是一些赞美神的诗词。这位直接说爱会觉得浑身鸡皮疙瘩的少年，在7个不同的地方用俄语、乌克兰语、法语改了这一段念白。谢谢你们，希望能够给你们带来快乐，我永远和你们在一起。舞台下蓝色海洋簇拥着欢呼，粉丝们听着舞台上面少年说着他们听不懂的语言，舞台上的少年熠熠发光，看着舞台下粉丝尖叫欢呼，缓缓地笑了。他是不是在想，幸好这份爱意无人知晓，毕竟爱有时候不过只是求一个记得。他在舞台上面熠熠发光，在舞台下和光同尘，少年热烈地爱着这个世界，用他独特的浪漫与赤诚。7月25日，周深的线上演唱会观看人数破千万，是他微博粉丝的2.5倍。他演唱了40首影视剧 OST 的串烧，感谢曾经合作的影视剧方和广告游戏商，在他默默无闻的那些年，给他合作的机会，让人们得以认识周深。一路走来，他像是一杯温水，不会让人爱不释手，却一定温和包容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